原来你老板你不修啊？我早前骑云车我都感觉了，不对头了。我这拿手摸又不热，第二趟一看表起火。它能按自己跑掉的？打掉也行，也许哈巴头坏了呢。轴承坏是肯定轴承坏了，我的意思，如果哈巴头也坏了，那也得打轮胎。把刹车松一下，这都是没有保养导致的。我这半路上还行。哎，不行了，轮胎还要装上，不然的话不一定拉得出来，要用拉马拉一下。酷啊！这个羊角你看都搞成什么样子了？这个轴承在里面已经碎掉了，手套再帮我拿一下。哈巴头也报废了，碎掉了。然后轮胎螺丝给它打掉。这回还凉快一点。哎，这螺丝都不太行了。没有到位。这保险片还好的，其实还用，这里不太行，去拿个垫片。这个上面没有 ABS 齿圈了，所以我们就不装了，也没有。好嘞，就这样，在这里。好。这里面这一点有点磨不到啊。好晕蓝。推起来。不是累了，这个撬棍不行。好，打气。好了，好，又送走一位。天气越热越坏这些东西。